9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、21、22、它23、上面写的24、是25，我靠哟，妈耶！哦，打死人的哟！我靠喂！又走了一个大哥哥，哎呀，我靠，跳到一晚上了，一把都没赢了，我靠！谁让你那么狂的啦？我靠，25哈，26、27、28、29、30、31、32、33、34、35、36、37、38，我靠！哎，跳不动的，打死人的哟！欢迎一切随缘哥哥，这样跳打死人的！裤子跳下来，那不得，那个跳得好累哦，真的，这个奖励是最累的。39、40，妈耶！来，优秀，来，对面在行大礼哦，对呀、直接撵过来，直接搞干，啥报仇吗？至少打3局报仇，必须给我打3局，谁跑打谁出去。我永远不可能跑的啊，我永远都不可能跑的啊。把大你说奖励怎么做？奖励照样的，30打的破千加我。好。为了开直播什么样的直播间哥哥们，现在，这是第2把了哦，这是第2把了。现在收饭，现在上，现在上。虎年老大，可以老大。虎年老大，可以。我们这把有暴击卡，哥哥们。不准有暴击卡，跟你说啊。打个收饭，随便上，现在随便上，随便整。现在收饭随便整。等到我们后面的时候，有大件的时候丢个大件。我们这儿有2张暴击卡，我们这儿现在目前有2张暴击卡啊。你是不是不听？所以说，我们胜算应该会有。再跟你说一遍。他叫我那个吗？哦，他头边都没耍那个过程。你给老子打体力的还有暴击卡吗？你给老子猪毛啊！老子直播间打暴击卡了，跟你换他妈的几倍的，你给老子把。那你不管我，你又没说，你打体力那么点体力圈你都不懂吗？打用暴击卡。我不懂啊，我可以用暴击卡吗？你又没说不能用。你给老子找个班上，老子看你打。老子不用暴击卡也打得过你，我告诉你啊。你也不管了，给老子打得过来，给老子心甘情愿。你可以跟我说不准用暴击卡啊，你给老子是个体力主播，你都不知道吗？体力主播咋的嘛？我有暴击卡呀，你有不嘛？你有不有嘛？你管他有不有？老子直播间老大要把你老大打出国都有。哎呀，吹牛逼，真的。你给老子一个体力圈的一个主播，你难道不懂得行情吗？ OK， 可以啊，重新连，我不得给你这种机会啊，我不用暴击卡啊，我不用暴击卡。你给老子一个体力主播，你至少韩国你晓得噻？我现在不用暴击卡 ，OK。那就用那边用暴击卡了，用你头上，你过不过来日子？谢谢我野狼哥哥，欢迎发财猫。呀，感谢熊总。现在收饭。谢谢熊总，感谢熊总。现在有没有大点儿的？有没有大点儿的？老大，前排的老大都可以的。欢迎。都可以的，前排的老大，后排的老大有没有老大支持啊？后排老大哈，暴击卡一个抖音1号3万票，甚至4万票。他跟老子是找不到哈数，他一个体力主播，他一点规则都不懂。
现在不动哈，现在不动哈，现在都不动哈，现在不动，现在都不动哈，现在都不动哈，现在都不动，现在都不动哈，现在都不动，现在我们都不忙动，好不好？等到加成哈，我们先过加成的。有老大我们可以直接出哈你，有老大我们直接可以直接出哈你。呀，可以的，可以的，可以的。老辈子现在在不滑的，在不滑的，在不滑的，老辈子在不滑的，老辈子在没滑的，在没滑的，在没滑的。我靠，好热呀！好热呀，好热！我靠，热呀，我热。感谢红哥，感谢9线老大，谢谢老大哈。